三月后是宫中的祭祀大典，那件用作少司命祭舞的礼服就快做好了。我纠缠母后多日，她才允诺我可以去宫外的织坊看看那件礼服的模样。你与我一同前去，等过几日礼服做好了再看，岂不更好？谁真想看那礼服的模样了？自从被蛇咬了，日日关在屋子里养伤，闷都快闷死了，就想出去透透气。那说起来，织坊仍是无趣，若要透气，还不如去织坊边上的东市，那里稀罕东西可多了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母后能让我出宫已实属不易，而且她特别叮嘱说近日郢都不大太平。出什么事了？一些越人故意滋事，越人最记仇了。父王伐越时杀了他们的越王吴江，其移民四散各地，这两年他们又出现在郢都，屡屡滋扰生事，很令人头疼。你我哪有那么好的运气，一出门就碰上越人，何况月儿的鞭子也不是吃素的。那就算没有越人作怪，母后派了那么多人跟随，想去东市恐怕很难。这有何难，只要姐姐让绿萝去准备两身寻常女子的衣裳就行了。我们会在织坊耽搁一两个时辰，你们就在门外等着吧。是是。是看两个还都是美人呢。却比秦国好，车水马龙，人流如织。这里人太多了，摩肩接踵。臣弟还是更喜欢咱们秦国的集市，遵规守纪，井然有序，哪像这里混乱不堪。说的也是。哎，都来看一看了啊！不过呀，做生意还是人多了好。哎，说起生意一事，臣弟已为王兄打听到楚国狄公主的确切消息。说来听听。那狄公主名叫芈姝，据说贤淑端庄，是诸国狄公主当中难得的美人啊。看来寡人运气不错。不过这秦楚联姻还需要相宜之人搭线才能成功。王兄说的是，数年前我与上官大夫晋上曾在魏国相遇，也算是旧日好友。此人野心勃勃，又诸求无厌，不妨先用他做庄买卖。大白兔，哎，姑娘，看宠物了吧？兔子，看宠物了，是吧？王兄，你看那边，那边过来的两个女子倒是很有几分颜色，个子矮些的那个身上有种女子中少见的英气，高些的那个举止贤淑温柔，该更合王兄的口味了。
书简上抄录的。老博士，老博士，秦国的商人。秦国？嗯，秦国很远呢，来楚国干嘛？相亲。相。啊。好汉急公好义，受小女子一拜。哎，贵人不必多礼。你们两人没有受惊吓吧？没有。哦，那就好。刚才那几个想要杀你们的人，短发纹身，像是越人。你们两个弱女子，怎么会招惹了他们？谁招惹他们了？是他们自己杀上门来的。越人虽然好斗，但从来不随意伤害别人。是我们的先王杀了他们的大王。那也没有道理啊，除非你们是楚国的王子。你受伤了，兄长。没事，区区小伤不算什么。都流血了，我等遭遇无妄之灾，连累先生受伤了，舒儿于心不忍。在下谢过贵人。不必多礼。姐姐坏了，咱们若不马上赶回织房，只怕就要被宫里的人发现了。多谢老伯，告辞了。走。恭喜王兄。哎，刚才被越人咬了一口，喜从何来？王兄没听见那女子自称舒儿，旁边那女子还说到宫里。看来越人追杀他们是有道理的。可是楚宫里公主不少，谁知道她是哪一个？臣弟刚刚跟王兄讲过的，那楚国的嫡公主就叫李舒。看来王兄中头彩了。今日还好有惊无险，我还是第一次拿菜叶子砸人呢。公主当时若是有半点差池，绿萝可就活不成了。都说了有惊无险了，不必大惊小怪的。这事要是让魏后知道了，绿萝还是活不成。哎呦，放心，此事只有你我月儿知道。 你就好好的活着吧。绿萝都快被吓死了，公主却满脸喜气，好像捡了宝贝。你可知何为福兮祸兮？好了，去给我们烹茶吧。是。哎，姐姐，嗯，那老伯的剑法真不错，若不是他挡得快，那越人的刀就落在姐姐头上了。嗯，原来秦人之中也有如此慷慨仗义之人，不仅孔武有力，而且风流潇洒。
难道姐姐真的喜欢上秦人啦？我只是在说秦人与我们楚人的区别啊。再说了，我们楚人当中也有出色的男子啊，不仅风度翩翩，还玉树临风。嗯，就像谁啊？怎么不说了？不像谁？就像黄公子黄歇那样。如何？那是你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你不喜欢黄公子吗？我何时喜欢过？玉树临风，也不招妹妹喜欢。明明是姐姐喜欢孔武有力、风流潇洒的。死丫头。臣弟之前经常劝大王要打理须发，王兄都懒得理会。今日一个小丫头叫了一声老伯，王兄回来就忙着修剪胡子。你说寡人真的有那么老吗？王兄一把络腮胡子，威风神武，只是这楚人华而不实，连男人都讲究修饰。大王的须发在我秦人看来是相貌堂堂，只怕会吓到那些楚国的小丫头们。依寡人看，楚国的男子都缺乏血性，他们不以健壮为美，却以削瘦为美；不以弓马为荣，却以师父为荣；不以军功为尊，却以亲族为尊。将来秦楚开战，楚国必输无疑。